行行行，哎，好，来，我把包给你放上。来，茶杯，拿个茶杯。好好好。来，哎，谢谢啊。哎呀，哎，坐坐坐。秀带，怎么了？坏了，我把弟弟给丢了。你弟弟不住在旅馆里吗？ 难道把二丢不了？他找我怎么办？到了以后给他打个电话就行了。哎呀，坐吧坐。来，这身上一分钱都没有，钱都在我这儿啊。哎，奶奶，你这还卖茶叶呢？哎呀，这茶呀，可好了。 是正宗的徐江绿牡丹，你看看，销路啊老好了。多少钱一斤啊？这一包啊是3块，半斤1袋。那就是6块钱一斤。不贵的，就要是这样的绿牡丹，在大商店里还买不到呢。奶奶，你这个确实是绿牡丹，但绝对不是最好的绿牡丹茶。 哦，你还懂茶呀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奶奶，这种绿牡丹茶就产自我的家乡。小伙子，可不许骗人的。没骗你。你家里有啊？多少钱一斤？上好的春茶，5块钱一斤。你瞎吹吧你！绿牡丹名钱茶。 奶奶，如果说你想要的话，等我下次再跟我大哥来上海，我给你带10斤来，怎么样？5块。5块。明天茶。明天茶。小伙子，瞎吹吧你！哎，大姐，我打个长途电话。打吧。好，我先打了。喂，啊，是旅社前台吗？哎，麻烦你给我找一下2008的戴金锁，我是他大哥。他不在。哦，那是这样，麻烦你给他带个话，让他在房间等我，哪儿也别去。 长时间在给我开门，是你啊。哦，
怎么了你？哎，生病了？哎，没有，昨晚上熬了个夜，有个小觉。大白天做美梦，敲门也不开，叫都叫不醒。这不已经醒了吗？哎呦，你这房间怎么这么闷啊？关着窗干嘛呀？那么热的天，得通通气，这样对身体好，知道吗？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 怎么，我没事就不可以找你啊？哎，我问你啊，这两天吴茂才请你吃饭，你干嘛不去啊？他请我。啊。啊，那天我正好忙着写材料，没时间。那材料写完了吗？写完了，都交上去了。明天。 我休息。那你就好好休息嘛。哎，明天是星期天，你也不休息啊？哎呦，我哪敢休息啊？随时候命，听候吴书记和徐镇长的召唤呗。你材料不是已经写完了吗？那也可以放松放松了。哎呀，不。 啊，干嘛？哦，你干嘛？怎么？你爸来了，别让他看见你跟我在一起啊！哎，徐镇长，下班了。啊，哎，您慢走啊。吴书记，下班了。来，小戴啊。哎，来来来来来。哎，吴书记，小戴啊，最近还好吗？啊，还好还好。 真巧啊，又碰到你了。什么真巧啊？哎，我爸让我通知你，他明天要到江郎山风景区跟景区领导谈后山修路的事儿，让你一块跟着去做谈判纪要。啊？我下班的时候怎么没有听说呀？是县旅游局的人刚刚电话通知的，电话打到我家里的。哦哦，好好，知道了。嗯，明天上午8点啊，准时到景点。 还有啊，我爸还让我告诉你，说小车没座位了，让你自己搭班车去。好啦，我的话转达完毕了，我走啦。哎，你还没吃饭吧？我送完煤气去我哥厂里吃。好吧，那明天不许迟到啊，你要迟到的话，后果自负。 小伙子，你逛出逛进的，踩点啊！我买茶叶，看你的样子还想做大生意。走走走，茶叶有什么好看的？我买10斤绿牡丹。真的？真的，替我拿吧。好的。
这些钱够了吧？够了，够了。你是趁着我打烊才来的吧？最后一笔生意嘛，优惠点吧。好，好，好。每斤让利5毛钱。太好了，谢谢。 我弟弟，你见过没有？没有。那他留下什么话，或者是打来电话了没有？没有。那他告诉你他去哪儿了没有？这……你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哦，对，对不起，谢翔，走，回房。哎呀，你别着急，上海这么大，他又第一回来。他昨天晚上就没回旅社，你知道吧？是不是回去了？回去。 回去，他应该给我打个招呼啊！兔崽子，看我见面怎么收拾他！哎，金山，就是电话。哦，对，我打个长途电话。押金5块，每分钟1块2毛。好。哎，我是戴金山，我问你。 奶奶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真的！你看看，文文，嗯，真香啊！小伙子，多少钱一斤呢？就按咱们昨天说好的价钱。哎呀，随行就是嘛，昨天的价和今天又不同了。啊，你不要了？货比三家嘛，我呀。 暂时不要了啊，奶奶，我这可是专门为你跑的，火车票钱都搭上了，我一晚上没睡觉。那再让点儿，让多少？5毛怎么样？行，再让5毛，全给你。好，好，好。那这是10斤，放心吧，奶奶，绝对不会缺斤少两。哎。 信得过你啊，来，小伙子，钱给你，叔叔啊。谢谢奶奶，不要谢。奶奶，我先走了。好好。哎，你怎么了？你跑到哪里去了？你哥到处找你呢，还到派出所去报案了。报案？报什么案啊？你不是失踪了吗？ 我没失踪啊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是。哎，大哥，哪儿？你上哪儿了？我还没问你呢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把家里人都快急死了。我回了趟徐家。胡说！刚给你二哥和家里打过电话，说你根本没回去。我没回去。那你干嘛去了？给我老实交代。 做了一笔小生意，挣了钱，钱没收。哎，走，哎，交代交代，哥，我错了，家里人都快急死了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一下，那个县旅游局开会的人是在这里吗？开什么会啊？ 那我们徐镇长到了没有？徐镇长没来。哎，不对呀，我们徐镇长不是到你们景区来跟你们景区商量后山修路的事吗？
您听谁说的呀？完了，被骗了！啊，谢谢啊！哎，你没吃饱，嗯，表现不错。你假传圣旨？那你也有上当受骗的时候啊！啊！哎哎哎哎哎，你干什么呀？你星期天还要去八戒领导？我没工夫陪你游山玩水的，礼拜天是我读书的时间。哟，你还挺进步的你。哎，我今天好不容易把你框来了，你就好好陪我玩玩吧啊！不算八戒领导，就算八戒领导的女儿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不能奉陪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不识抬举啊你？你行了，慌里慌张的，今天没有我爸爸和吴书记的眼线。紧张成这样，跟做贼似的。你就偷着乐吧，你。偷着乐？啊，可不是偷着乐吗？你看，我票都买了，两张，很贵的。你买票了？啊，我请你玩啊。哎，别拉！哎，有人看见了，哎，放手，走，胆小鬼，快点，不要你。衣服蹬坏了，蹬坏了怎么了？哎，干什么？不会有人看见吧？看见什么？胆小鬼，你真没劲。正常恋爱，你怎么老这么偷偷摸摸的？啊？正常恋爱？怎么？不是啊，我看你哥和胡彩去偷情，胆子都比你大。我还以为你15岁就敢去闯广州，是条汉子。不许侮辱我哥！侮辱你哥？哎，你太可笑了吧！我什么时候侮辱你哥了？你让人来听听。三儿，你评价评价，哎，哥买的这两件衣服咋样？你说，都漂亮，两件女士毛衣。哎，哥，嗯，这不会都是送我姐的吧？给我挂起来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是今年的新款式，纯羊毛的，纯的。我觉得肯定其中有一件是送给彩菊姐的。三儿，我跟你说啊，彩菊姐给你做那衣服呢，我还没给她钱呢。这样，你明天一早把这衣服给你彩菊送过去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拿报纸包上，别让人家看见。不对啊，哥。我用毛衣抵衬衣钱，哎，我是不是还得问彩菊姐找钱啊？小屁孩，你啰嗦什么呀？快快拿，拿过去！哎呀，彩菊姐，哟，金水，你跑哪儿去了？害得你哥到处打电话找你啊！给你的礼物。给我吧，什么呀？新款的羊毛衫是你送给我的，30块钱一件呢，我可没这么多钱送你啊！猜猜，谁送的？晚上我烧两个菜，你跟你哥说一声，我请你们哥俩。话我一定传到，不过今天晚上我要回家陪我爸，你们就单独相处吧。
所长，你昨天干什么去了？昨天？昨天不是星期天吗？啊，星期天我休息啊。这你管得也太宽了吧？我管得太宽了。你走得太远了吧？我回家看我爸去了，这得向你汇报啊。看你爸，你蒙谁呢？你看看这个。你怎么监视我呀？我监视你，要不要把这个拿给徐镇长看看呀？啊？小子，吴所长，你昨天也去江郎山玩啊？我要去江郎山，哼，那个地方，我吴某人只要打个电话，哼，统统搞定。吴所长，我可没有做什么出轨的事儿啊！你敢？啊，是是是。我问你，是你约徐海燕去的吗？不是不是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是他约我的。他说他爸要去江郎山开会，谈秋公路的事儿，要我去做会议记录的。嗯，你小子还算老实。哎，吴所长。那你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戴金凤，你小子只是个临时工啊！哎，是是。你想追人家徐海燕，你追得上吗？我没有追她呀。是啊，你敢追？我告诉你，是我要追她，你知道吗？啊？你追她？对呀。切，你知道吧？我跟徐海燕两个人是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，我们小时候一起玩尿泥巴长大的。笑什么笑？不笑。你们俩是青梅竹马？对啊。那我是什么呀？我不过是一只小小的山鸡，我哪敢去追那么大只凤凰？吴所长，你多虑了。哼，知道就好。吴所长，哟，这照片照的还可以啊，要不我替你转交给徐海燕算了。哎，你敢？你给我以后老实点啊！哎，吴所长，金水，号我传到了啊，等着吧。马三兄，马三兄，哎，这个照片，蔡金凤啊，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到镇政府才几天啊，这里面的水啊深着嘞。哎，是是，还有望茂三兄多多指教，多关照。我警告你啊，这里面的浑水啊，你可不要趟啊。茂三兄，你这句话简直是让我一头雾水啊，我在这里可是谁也得罪不起啊，你别吓唬我。我问你，你最近跟谁来往比较频繁呢？没有啊，我埋头工作，跟谁也没来往频繁呢，工作都还来不及呢。你就跟我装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徐海燕就经常来这里，我都亲眼看到好几次了。她每个礼拜来一次，还不算来往频繁啊？哎，我也没去找她，啊，那可能是她来找她爸。顺便到我那儿晃一晃，打个招呼。戴金凤，你可是个聪明人呐！啊，糊涂！哎，我太糊涂了。王三兄，你到底想跟我说什么呀？如果没有别的什么事儿，你看，食堂都开始打饭了，那我吃饭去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啊，你吃饭着什么急呀？这件事情要是成了，我请你吃饭。哎，不敢不敢不敢，王三兄。那你就直接说吧，吃饭就免了吧。
你跟徐海燕是？嗨，她是我姐的要好同学，我跟她其实也是间接关系。啊，哎呀，我请她吃饭都请了好几次，她都不去。哎，我想请你。请我？请你吃饭，你想得美。我请你帮个忙。哦，啊，当叮当炮。嗨，那你直接指派就是了嘛。哎呀，你不要笑话我。我呀，我是真心的喜欢他的。啊，好事啊。哎，那如果这个事儿我能帮你办成，那当然在所不辞了。真心的？那当然。还有假呀？那你跟徐海燕，你们俩是门当户对，郎才女貌嘛。那倒也是。冤小犬马之劳。好，哎，你这件事情要是帮我办成的话啊，你转正的事情包在我身上。哟，真的？嗯。哎呀，我信我信。你看，你爸是一把手，他爸是二把手，两手一起抓，那还不是坛子里捉乌龟，手到擒拿的事儿吗？啊，对了，我现在就有一件小事找你帮忙啊。这么快？啊啊，什么事儿？这封信，你亲手交到齐海燕手里，啊，一定要叫她亲笔给我回封信。啊，当然了，回个可信也可以的。哎呀，我都给她写过好几封信了，她一点回应都没有，我都不知道她什么意思。我这心里七上八下的。哦，哎，那这信你亲自交给他，不是更好吗？怎么，你不想干啊？不是不是不是，宝太兄，你不是说了吗？你们俩是青梅竹马嘛。那我算？你算马童？啊？什么？马童？啊？不是马桶，是马童。哦，好，啊，好，好，那我转交就是了。啊，一定要叫他亲笔给我回信的。好，我尽力而为。那行，你忙吧，我有点事啊。好，哎，马大兄，那个照片要不就……你还想要照片？我留着做纪念的。放那儿吧，我来弄。那我来。船长，吃饭了吗？啊，还没呢。你吃了吗？烧好了，马上就吃。啊，那你去吃饭去。来，这个交给我。去吧。才来，菜都凉了。厂里还有人没走呢。你呀，好像现在变得谨慎了。以前大摇大摆的到我这儿来。那是以前嘛。这才几天呢？
你就变了？哪会呀？你怕？怕什么呀？又没有鬼，我怕什么？你就是心里有鬼，怕寡妇门前是非多吧？不是，你看，你婆婆就住在这条街上嘛。可是我对你是真心实意的，你前怕狼后怕虎的，是不是嫌弃我？不是，真的不是，你误会了。哼，是我自不量力，我是结过婚的。我才不管你结婚没结婚呢，真的。你看我这不是来了吗？你把这个拿出去。你真的，你真是误会了。那个，这个衣服吧，我也不知道你喜不喜欢，我就买下了。你试试。我不想试。试试。不合适，我还可以退呢。试试，试试。性感嘞！你说什么？我说你穿挺好看的，真的挺好看的。哼，我还以为你挺正经的呢，居然这词儿你能说得出来呀、啊！幸好我懂。太凉了，要不然我去热热吧。嗯，不，挺好吃的。好，不用热。来，你先来。来，先来吧。今天晚上，咱们两个好好喝两盅。徐海燕，哎呦，哎呦，你干嘛呀你？你吓我一跳！哎，你来买什么东西啊？我什么都不买，就找你。几点下班啊？大点半。好。你找我有事儿啊？没什么事儿，就随便聊聊天嘛。你进来聊啊。哎，我不进去了，不进去了，不能打扰你上班啊。我就在门口等你下班吧。请坐，那你就看我上班。啊，行，坐吧。戴金峰，你今天好像有点不太正常啊，主动找我聊天。这不是受人之托吗？谁啊？你猜。我爸。你爸找你还用我来传话吗？那谁呀？吴大公子呗。他就想请你吃顿饭。有病啊你！不就是吃顿饭吗？这也不是什么坏事啊。不是坏事，他自己干嘛不来找我？你也少喝点。没事，高兴。哎。干！哎呀，我好久没有像今天这么开心了。我也是，我差不多有半年都没沾过酒了。今天是你让我特别开心，所以我才喝。这女人啊，
要是不喝酒，那是滴酒不沾；要是喝酒，一个男人都不是对手。喝。残疾的老爸爸，你呢？无牵无挂，我还要培养弟弟读小学、考大学。我无依无靠，你还有兄弟姐妹。你也是我的妹妹。妹妹，我爸死得早，你妈死得早，你爸残疾了，我妈改嫁了。我继父是个财富，看在妈妈的份上，教了我三年的手。我的这桩婚事就是他全包办的，他让我嫁到镇上来。是想利用，没想到结果，结婚半年他就。你我都是苦命人，哎，你是个有责任心的男人，不像我那个死鬼。他死了以后，我父亲到镇上来的机会也没有了，所以就对我冷淡了。就这个裁缝店，是那个死鬼赔偿的钱。给我开的，婆婆老是盯着我，怕我改嫁。公公让我嫁给他侄子。谁？你认识？赖二。我不同意。我绝对不可能嫁给这个下三滥。嗯。哟，金山，你喝醉了。嗯，我没醉。我没醉。来来来，我扶你到床上躺一下。啊，这边。啊，别，我能回家。小心你。嗯，你别送我，我能回家啊，别管我。金山，你慢点啊。没事。来来来，我能。好，小心。啊，小心。好，我到家了。要不给你弄点水喝。再见。啊。再见。金山，要不要喝点水？今儿个真高兴，真高兴，真我这还有封信呢，也是他让我转交给你的。哎，你是他狗腿子啊？哎，雪雁，哎，你别，哎，你看，你信都不看就着急撕，你先看看嘛。不看。他还让我取你回条回去呢。什么回条啊？要不这样吧，那个，这样啊，你看，以往呢。我给他爸送文件的时候
吴书记都会在那个文件的结尾处画两个圈或者写上两个字，要不你也就在这封信的结尾处随便给他画两个圈写两个字就得了，表个态嘛，这样我拿这封信回去交还给他，我也算完成任务了呀，两不得罪嘛。拿去。哎，你这信都没看就……行，那我回去就跟他说，徐大小姐不肯赏脸。哎哎哎哎！反正也不是什么鸿门宴，我干嘛不去吃饭？还给我。这就对了嘛！好了，我的任务也算完成了，时间地点电话通知。我有个条件啊。条件？吃饭还讲什么条件啊？保证不让你买单就行。你作陪。我作陪。嗯。你要是不出现，我也不出现。So